掌厨。原料：冷米饭350克，虾仁80克，咖喱20克，胡萝卜丁25克，洋葱丁25克，青豆20克，鸡蛋2个。调料：盐2克，鸡粉3克。食用油适量。做法：洗净的虾仁横刀切开，将鸡蛋搅散，用油起锅，倒入鸡蛋液，翻炒约1分钟至熟。关火，将炒好的鸡蛋盛出，装入盘中备用。用油起锅，倒入洋葱、胡萝卜、青豆、虾仁，翻炒约3分钟至熟软。营养分析：虾仁含有蛋白质、脂肪等营养成分，具有增强免疫、益气补血等功效。关火后，将炒好的菜肴装入盘中备用。用油起锅，放入咖喱，炒至其融化，倒入冷米饭，翻炒约3分钟至松软。制作指导：米饭炒制前最好放入冰箱冷藏，取出来后打散，这样炒出来的米饭才会粒粒分明，口感好。加入炒好的鸡蛋，炒匀，倒入炒好的菜肴，拌匀，加入盐、鸡粉，翻炒片刻，使其入味。关火后，将炒好的饭装入碗中，取一盘，将碗倒扣在盘中即可。视频学做菜，欢迎订阅掌厨，感谢你的点赞、评论、留言与分享。